走。哎，出来钓鱼，这钓是没有前途的啊、哦！太冷了，风太大了，很冷啊，又是阴天。那、啊、我棉衣都拿出来了，太冷了。哦，朋友们啊，太久没钓鱼了，再不钓鱼，估计要大家要冲到我家把我扛出来。啊，今天下来吐鲈鱼啊，风太大，你哪里都去不了，只能在鱼排上。啊，而且风大，在鱼排上都已经很危险。我刚才走来走去啊，就差点掉下去了，太危险了。啊，吐鲈鱼的钓组很简单，一个坠子，然后直线放长一点，因为我一般都是钓这个房子底下，钓障碍物的地方啊。不过现在是退潮，小雨，你放这边是没有口的，相信我，放这边是没有口的。我等会要从那边钓，这边钓房子底下，你这样是钓网下面，那没有货的，知道吧？好的。啊，今天咱们两个人比赛啊，谁钓的少谁下午开车啊。嗯。你那边有没有？没有啊。嗯哎，今天要来量。那是空军的节奏。那不行，鲈鱼没有搞红骨，红骨没有搞臭毒，臭毒没有就带点海水回家去弄咸鸭掌的。我捅了好几个小时，鱼排基本上各个角落我都捅遍了，没口。要不那个暴力杆拿两把去钓红骨？对呀、啊，绝不打鬼啊，绝不空军。对，空军是没有前途的。走，这个反正就放，有的话就有。送给他，谁给他拉走啊？我想钓红骨吧，太奢侈，没办法，搞不到驴只能搞红骨。哎呀，挂上铃铛一响，我听话了。你那边也放一根吗？啊，好。黑总完美诠释的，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啊、哦！一下子挂两条线啊！啊。那看来是要这把要吃的。十米不允许，是不是？他是不是？哎呀，差一点点啊！杆子都在声音。哎呦哎，又掉了又掉。咋的呀？那里面有鱼还是？这里面还是这里面？我现在搞糊涂了。我这边我拉这边，然后黑子说那里面没鱼，杆子就给他搞断掉了。直接插水里了是吧？我以为没鱼。那鱼还是没有。哎，拉我 help， 还给没我 help？ 没套啊？你有没有看见鱼啊？我没看见，是感觉会动。啊，那把杆子要拽下去了。看见没有？哎，有种，有啊！完了，挂了，跟那把一起挂了，难怪。跟那把一起挂，有没有发现？嗯。顶起来，那怎么办？顶不起来吗？顶不起来。哎，这不是在这边？对。别，等一下，我去拿抄网，你顶着啊、哦，我去拿抄网。来，抄网来了。刚才因为没有。先把这个给它搞掉。哎呀，还搞不掉。在哪里？那藏了好多。完了，哦，在这边，鱼是在这边。藏了好多些。那下面搞得乱七八糟了，顶又顶不起来，我直接抄鱼吧。哪敢抄你？我收拾。嗯。这没其他套的，不套的那也不行。大家。哦，我又看到鱼了。挺大的。哈哈。不要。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，这超级技术可以的，哇，哎呀，吃死够了，不起呗，哎，这条好白呀、啊，这条好白，我来给，也就五六斤的级别，六斤吧，六斤，嗯，没事，捡一条啊，捡一条，刚才光都是这样子的，完了那把，我现在已经完蛋掉了那把。我以为里面没有，杆子都给它搞断了，太暴力了，牛逼，来亮相一下。
哦耶！我懒得一联系，不是懒得能联系啊。先放那里，先放那里面。有点长裂啊，搞得我以为那边也有一条，搅成这个样鬼样子。哎呦，这里面应该也有一条，跑掉了，可惜，要不然是百分百命中率的。哎呀，还是高峰谷比较有前途啊。一条就五六斤，两条就十几斤。别人问我钓多少，我今天就钓两条，十几斤。爆箱，一条应该是一条就爆箱，装不下。老牛逼了。今天鲈鱼没前途了，全部搞这个。辣呀！没打到。嗯。那继续你的小鲁吧。好的。看给网友看。没有没有，你的战绩是什么？那不能看，不能看啊。闪货！这是那个什么东西啊？啊，对对对对对对。咱们这排名第四吧。啊，不，第三名啊。杂毛。杂毛，带呼吸的那个。海鲢鱼也可以叫它海鲢鱼。朋友们，一定要小心这个鱼哦，被扎到的话，你肯定会对它难以忘怀的。请帮我接一下。但是它很好吃。哦、来呀、啊，请帮我接一下。死够了吗？死够了。不过这个很好吃。我还想要够。不用了吧。两条了，好好的镜头没拍打。来呀、啊！钓，两条了，两条了。我还以为我这边有鱼了。你那跑哪里去？我喊了半天没喊到，然后摄像机也没开。多大的？比刚才的小，小一点。啊？比刚才的小小一点。哦，有三四斤啊。啊。可以可以，我使劲扯，跟他放过来了，是不是？我这把干准了，不告诉你，有就不错，两条两条啊！我在那边吐鲈鱼、啊，我感觉没前途了。下雨了，要不收吧？收啊！哇，冷不行，瑟瑟发抖。我也冷的不行。你还穿个大棉袄出来呢？走，其实快乐很简单。两条就爆箱，还钓什么鱼？虽然说它不怎么值钱啊，那好歹我们今天也是有收获的。鲈鱼没捅到，所以我跟小黑打了针，打成一个平手。什么平手？好歹都是我钓的吧？所以别笑话谁，咱打的是鲈鱼，好吧？是啊，那是。太久没下来钓鱼，真的，技术上有点，技术啊、运气啊都已经落后了啊。那没办法，天气的影响啊。那今天先这样，我们也要回去了啊。那咱们下个视频继续啊，拜拜啊，朋友们啊。